ขอ,อต้อนรับเข้าสู่ YY Story ช่องนี้มีแต่อย่างยางค่ะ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วิดีโอนี้เป็นบันทึกการไลฟ์สดซึ่งเป็นมุมกล้องอย่างไม่เป็นทางการมุมมองของภาพที่เห็นก็จะแตกต่างออกไปจากไลฟ์สดบนเวปอค่ะมีคลิปวิดีโอตอนที่เขาเล่นฮูลาฮูปด้วยนะคะเห็นแฟนกลับคนหนึ่งแซวว่า สมัยที่อย่างๆเป็นเด็กประถมเนี่ยเขาเล่นหูลาฮูปเก่งขั้นเทพเลยนะคะเรามาดูกันซิว่าถ้าเขาเล่นหูลาฮูปตอนที่เขาโตแล้วเนี่ยจะลงเออยังไงจะยังคงเก่งขั้นเทพอยู่หรือเปล่านะไปดูกันเลยคะ่ะอาวีีวังกวจ้าวเสี่ยวถจ้าวฉหลี่ไหมิน

哎 <laughs>，那个里面弹药给你，那瓶子还是得还给我。<laughs> <laughs> 再次祝愿刚刚拿到弹药的你们都能修行成功个。是我们戏里有一个特别的一个特效的一个镜头，就是他踩踩的那个叶子嘛，然后飞在天空，然后其实我们是在那个棚里，然后后面全是 LED 的那个那个屏幕。嗯，其实那那那个站在上面其实。 不是很不稳的，然后它很晃，然后也没有任何的保护措施。就是你站在那个上面之后，你要演那种左左边看、右边看，还有有演情绪的时候，它是因为你会被旁边的那屏幕所干扰嘛？嗯。整个人都是晕的。哦。它是你感觉就是在上面是整个是天旋地转的一个状态站不稳。哦，我刚,刚开始拍就是试的时候试了一两条，我就感觉就突然有点想吐。啊。啊，然后我就下来我说就是可能够呛。 能够去完成。嗯，后来缓了一缓，后来我就跟他们说，能不能加点保护措施啊什么的？因为我们下边的那个那个，它不是正常吊威亚，它不是在空中的嘛，可以各种，它是要踩在一个上面，就是没有任何保护，就是勒一根绳儿，然后在在那个上面，那个机器它就是它会动得很快，嗯，你也不知道它什么时候往左边动，然后你的重心可能就往右了，就很容易被甩下来。 但是最后看的时候就觉得，哎呀，整个拍出来那个氛围感，我觉得效果真的特别牛。但是穿外套还是不穿外套？不穿、哦哎。这把跟穿不穿外套 <laughs> 有什么关系？你找事儿、啊。你被套局了。你想被我被特局了，<laughs> 把我坑。来来来。好消息啊 活法了。好，最后的名台词，是时候换个活法了。好、啊，穿外套而不穿外套。 这个把坑穿不穿外套有什么关、啊、系？你找事儿啊！你想被我被凑齐了把我坑？来来、嗯、来，好，我们的 BGM 奏起。<noise> 二三四，好，哥俩算不算？不算、嗯。我这个是衣一有问题，对，是的，而且是刚刚那个下面那个装饰品的重量。过了。我我们黄蜂组都不玩呼啦圈了。是的，这个是一个现代的。 变脸了，就感觉。好的，就是我们酷酷子在全国各地的大屏偶遇了不同的韩立，并且进行了不同的互动。那么今天我们的当事双方的主人公之一杨洋,洋在现场，我们的酷酷子也来到了现场。现在想有请我们的杨洋,洋老师和酷酷子还原刚刚我们的互动视频，好不好？<laughs> 对，个变大，是,是的，<laughs> 我怎么变大了？就是。 就是酷酷子会朝着你喊“韩立”，然后你就喊到“韩立到，韩立到”，然后呢一步一步向他走近，就这么一个过程。手机拿好好不好？我们把这个舞台交给我们的酷酷子和我们的杨洋,洋两位老师。这很抽象，<laughs> 因为现在剧宣玩的就是一个搞活和抽象。宝贝，你那有声吗？

心满意足了吗？好看到了，很害羞。好，你也想被那你来优步上班。<laughs> 好的，好。笑一下。担心我的气不够。倒。倒<跳>。倒。倒。倒倒倒倒倒倒。什么意思？